战争也从空中、地面战打到心理战。我们来看看，乌俄两方各出奇招。日前，亲俄的车臣政府拍摄乌克兰投降这样的情境短片，引发许多讨论。如今，乌方也回敬一支喜剧短片。我们来看，目的是要嘲讽车臣领导卡迪罗夫。演员留着大胡子，扮演起了车臣领袖卡迪罗夫。他在工作时打瞌睡，被叫醒后发现办公室闯进一群乌克兰特种士兵。接着，卡迪罗夫被连拖带拉，丢到车臣分离主义领袖杜达耶夫的脚前，掏出面纸要帮对方擦鞋。一群乌克兰演员用喜剧短片来嘲讽卡迪罗夫，顺便反击车臣先前拍摄的泽伦斯基投降喜剧。只能说，乌俄阵营在战场之外也是花招百出。为了加强军人的号召力，俄罗斯还启动了一项储存精子计划。莫斯科当局动用联邦预算，要为那些踏上乌俄战场的士兵免费提供精子冷冻存放，就像是在告诉军人们，即便有个万一，也不用担心后继无人。站在一群国家领袖正中间，意气风发的普丁在独立国协峰会上送给身边八位前苏联国家领袖一人一枚金戒指，然后把第九枚留给了自己。本来是团结友谊的象征，却被外界嘲讽，像是《魔戒》三部曲里面的大反派索伦。在奇幻著作《魔戒》里面，索伦用戒指来控制世界。政治评论戏称这就像普丁跟盟友的关系，也影射出俄罗斯在制裁孤立下依旧想紧握国际影响力的决心。欢迎新闻刘倩文综合报道。台湾面对来自中国的威胁，延长义务兵役，持续向美国采购武器。那么受到北韩威胁的南韩同样也大手笔增加军备。南韩从2023到2027年预计投入将近8兆台币完善军备，同时也增加士兵的薪水，就是为了应对北韩的核武威胁。北韩今年一再试射飞弹，除了射程最远达15000公里，能打到美国本土，而且可携带核弹头的洲际弹道飞弹，引发各国关注。最让南韩军方紧张的，包含今年9月从平北泰川郡水库发射的小型潜射弹道飞弹。这种飞弹是以冷发射方式射出，也就是说，飞弹离开水面前，引擎不点火，出水后再启动点燃发动机对目标攻击。这将使卫星探测更不容易，也压缩空中侦察机的反应时间，对南韩的防空系统构成挑战。但其实就算不是飞弹，南韩无人机日前闯入南韩，南韩军方却未能击落目标，也已经凸显出南韩在应对北韩威胁上存在极大的缺失。북한의군용무인기가우리영공을침범했습니다지난수년간우리군의대비태세와훈련이대단히부족했음을보여주고또더강도높은대비태세와훈련이필요하다고하는것을여실히확인해준그런사건이었습니다北韩无人机入侵让南韩军队颜面尽失，南韩总统尹锡悦为之震怒，要求加速建构新的无人机部队，并表示唯有严厉的惩罚和报复才能反制北韩的挑衅。이런북한의선의와군사합의에만의존한대북정책이얼마나위험한것인지우리국민들께서잘보셨을거라고생각합니다南韩从2023到2027年预计投入军费达331兆韩元，约7.98兆台币，要全面完善导弹拦截体系，采购20架 F-35A 逆踪战机，并建造能搭载潜射弹道飞弹的3600吨级中型潜艇。士兵的待遇也将获得改善，一般士兵的基本月薪将调涨到150万韩元，约台币36万。这一切都是为了做好压倒性优势的战争准备，让北韩不敢轻举妄动。不过北韩也不甘示弱，马不停蹄地加强军事发展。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日前在执政劳动党大会上宣布2023年的新军事目标，暗示北韩在新的一年将继续进行密集的武器测试，朝鲜半岛的紧张情势恐怕只会进一步升高。欢迎新闻李敏轩综合报道。欢迎回到环宇全球新闻。再过几天，我们要送走2022年。回顾过去这一整年，全世界都面临许多大大小小挑战。继续跟着环宇新闻点，带您聚焦2022年的关键数字。
今年的第一组关键数字就是二，看似匪夷所思，但其实背后代表的是，在全球多家央行先后升息之际，唯独日本银行和中国人民银行这两家银行没有加入调高利率的行列。而全球主要央行在2022年总计把利率提高70个百分点，共同的目标就是要提高借贷成本，以冷却不断上涨的价格。许多国家跟随美国联准会把基准利率上调到4.25%至4.5%之间，结果却引发经济放缓的忧虑，股市和债市都下滑。这庞大的数字或许只有全球富豪才负担得起。440亿正是亿万富豪马斯克在科技股大跌前承诺以440亿美元，相当于1.3兆台币收购推特。然而，这看似喜事一桩的交易却历经峰回路转，马斯克一度反悔不想买，双方打算大打官司，结果最后马斯克回心转意，还是砸钱买下来。推特换了新老板，可没有好日子过。马斯克大量解雇员工，执行铁腕管理作风，引发争议。9000万指的是截至今年夏末中国闲置房地产的数量。这个全球第二大的经济体2022年大受冲击，房地产业急剧放缓。回顾过去10年，房地产占中国 GDP 约1/4，但现在似乎摇摇欲坠，屋主怨声载道，这个结构性问题也持续笼罩着经济。过去总是令人羡慕的科技业，今年蹦出151000这个数字，代表有151000名在科技业工作的人被炒鱿鱼。从脸书的母公司 Meta 到亚马逊等，几乎无一幸免。这些公司之所以解雇，部分原因是雇主在新冠疫情期间疯狂招聘，以符合当时的需求。但现在已步入后疫情时代，生活逐渐回到正轨，经济成长却也放缓，因此需要做出修正。虽然科技业出现裁员潮，但美国劳工统计局表示，在过去12个月来，美国累计创造490万个工作。以往经济表现没有那么好的时候，就业机会总是被拖累，但今年雇主继续招兵买马，也让失业率维持在3.7%。这对劳工来说或许是好消息，但可能迫使美国联准会在明年上半年继续走向升息这条路。德国能源公司 Uniper 曾是欧洲最大的俄罗斯天然气进口商，然而这间公司今年在乌俄战争下面临能源价格飙涨，进而受到重创。2022年前9个月 ，Uniper 净亏损达400亿欧元，约合台币1.3兆，这是德国企业史上最大的亏损。德国政府因此砸下510亿欧元，相当于1.6兆台币，帮忙纾困，并且把公司国有化，避免雷曼兄弟事件在能源产业重演。尽管面临中国新冠疫情冲击供应链，最新机型的出货量减少，季度销售或许无法表现亮眼，但苹果公司过去已经写下惊人成绩单，连续14季成长，但展望2023年能否继续争气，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今年让币圈大震撼的就是 FTX 风暴，捅下80亿美元，约合台币2481亿的资金缺口，连台湾都有数十万用户跟着受苦。曾经被称作加密货币天才的 FTX 创办人班克曼·弗里特，现在正接受刑事调查，而 FTX 也被称为美国史上最大的金融诈骗之一。美国生技新创公司 Theranos 涉嫌滴血验病诈欺，一度被誉为女版贾伯斯的创办人霍姆斯，如今面临11年刑期。
堪称空中女王的波音747客机12月6日生产最后一架后，宣告正式走入历史。波音747自1970年生产以来，载运全球无数乘客，但近年航空公司逐渐转型，走向燃料效率更高、成本更低的飞机，进而让市场占有率下降。以上就是今天的环宇新闻点。有些人啊，等不到退休就先没了工作。来看美国银行业和科技业，恐怕将会再迎来新一波的裁员潮。由于经济疲软，加上货币紧缩，高盛集团的执行长就传出，已经通知旗下员工正在评估要在明年1月要缩减人力。另外，科技巨擘 Google 也意识到公司预算的问题，从今年7月其实就开始实施新的计划，要简化营运程序，降低成本的支出。那么似乎也是在暗示公司正在苦撑。随着美国经济衰退的担忧加剧，多家企业再传出裁员消息。彭博社报道，大投行高盛集团的执行长在年终讯息告诉员工，由于经济活动放缓，加上紧缩的货币环境，公司正在评估明年1月缩减人力的可能性。Particularly in the financial services sector, where companies are starting to position for weaker economic times, there was a lot of hiring that went on during the pandemic, and a lot of firms probably overhired, and now they're having to scale that back.业内人士透露，为了因应交易数量锐减，华尔街的各大银行，包括摩根大通、花旗等，都在大幅缩减奖金总额。而高盛先前就传出计划裁掉8%的员工，相当于4000多人，以应对获利和营收下滑的情况。事实上，这波裁员潮也延烧到美国的科技产业。除了 Meta 和亚马逊相继宣布大砍人力，现在搜寻引擎巨头 Google 也传出可能快要撑不下去了。We have seen some reports of prominentlayoffs in the tech industry, but at the same time, many of these companies are pulling back on expansion plans that they've had during the pandemic. Google 近期在数位广告市场表现下滑，第三季盈利与去年同期相比降低了27%。有消息指出 ，Google 为了节省预算开销，今年7月开始实施新计划，要简化营运程序，降低成本。似乎透露着准备大裁员的信号。公司还推出新的评鉴制度，让员工更容易得到负面评分，迫使主管阶层根据评鉴结果限缩团队人数。许多员工因此害怕工作不保而深感焦虑。环宇新闻黄瑜君综合报道。最新消息，土耳其总统埃尔段最新宣布取消了国内退休年龄的最低限制，那么一夕之间是让大约225万名符合资格的劳工可以马上退休。而事实上，近年来埃尔段所属的保守派正义发展党因为通货膨胀以及里拉贬值等问题，支持率是急剧的下降，而上周执政党也大幅度的提高了最低薪资，这也让许多人认为埃尔段近期的决策是在为预计明年6月举行的总统大选来铺路，要提振选情。台湾义务役役期恢复为1年制，那么部分一年期的役男也将配合部队编制，操作标枪、反装甲飞弹、刺针防空飞弹或是无人机。军方消息来源就透露，美方已经同意我国提出的增购人西式刺针飞弹计划。为了配合政府后年起义务役役期恢复为1年制的政策，国军除了筹措手枪、迫击炮、机枪等各式个人或班用武器，也持续盘点所需军备，有意向美国增购刺针防空飞弹给部分守备部队官兵操作。刺针飞弹是美国制便携型防空飞弹，可装载于直升机、车辆或由步兵携带，用来反制敌军的军机、直升机或无人机。我国目前已经有双联装刺针飞弹系统，希望能向美方采购更轻巧的单发监射式系统。中国时报引述军方消息报道，我国已向美方提出相关要求，美方也已经同意。军方指出，部队指挥挑选部分役男操作刺针飞弹，不过在专科训练课程中都会安排相关教学。在此之前，拜登政府已经6度批准对台军售案，最近的一次是12月6号，采购项目包含 F-16 战斗机、 C-130
C-130 运输机以及其他美国生产的飞机和系统等等，总额4.28亿美元，约新台币131.4亿。拜登日前也签署了国防授权法，虽然原定给台湾100亿美元的无偿军援因为技术问题暂缓，但还是可以透过军事融资计划提供台湾20亿美元的直接贷款，凸显美国对台湾国防的重视。外事委林美萱综合报道。从这个礼拜四开始，台湾人前往香港将不用再接受核酸检测了。香港特首李家超28号宣布将优化防疫措施，取消检疫令以及疫苗通行证，连入境也不必再强制核酸检测，取消所有入境强制核酸检测，海外、内地、澳门以及台灣的抵港人士都不再需要在抵港之後或者抵港當天所做的強制核酸檢測。入境香港不用再强制核酸检测，同时社交距离以及限聚令也将走入历史。而香港之所以防疫政策大转弯，是因为香港特区政府认为当地的疫苗接种率相当的高，药物也很充足，因此29号开始大松绑。尽管如此，民众出门的时候还是要佩戴口罩。好，日本人不爱出国却爱国旅，日本正要迎接年末年始的过年连续假期。那么跟前两年相比，今年的疫情趋缓，所以政府不再限制民众返乡出游，因此在日本国内线机场就出现了大批人潮。好，不过也因为受到油价上涨以及日元贬值的影响，刚刚看到日本人出国旅行的这个人数啊依旧不多，只回复到疫情前的1成多。东京羽田机场旅客推着行李大包小包，准备搭飞机返乡过年。电子看板上部分航班显示客满，旅客只能等候补。日本开始迎接年末年始的连续假期，那么随着疫情的趋缓，可以看到在我后面这个是国内线航班的安检入口，可以说是大排长龙，跟去年还有前年呈现截然不同的景象。やっぱり人がだいぶ増えた感じがして。こう徐々にコロナ前に戻ってきているのかなっていうふうにはちょっと思ってますね。福岡の妻の実家まで行きます。去年一昨年はちょっと控えてました。はい。3年ぶりですね。等了3年，今年过年，日本民众终于能好好返乡出游。根据日本旅行公司调查，今年年末年始出游人潮预估达2115万人，其中2100万人为国内旅行，比去年增加16.7%。因疫情趋缓，个人旅行减少，家族旅行以及北海道、冲绳等长途旅行人数则比去年增加。反观出国旅行人数仅约15万人，只有疫情前的不到20%。啊，円安でね、高い。コロナもまだ落ち着いてないしっていうので行かないですかね。海外は行かない、まだ怖いから、もうちょっと落ち着いたら行きたいなって。昔行きました、円高だったし。原油价格上涨，机票变贵，再加上日币贬值和疫情等因素，多数日本民众选择留在国内，也让观光区人潮涌现。走每两步就能看到店门口排着队伍。店家说，等了3年，终于等到这一天。3年間の間はもうコロナで全く浅草には人が本当に少なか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今年は逆にその3年間来れなかったというのの跳ね返りで、おそらく今年は。とてもたくさんの人たちが浅草に来てくれると思ってるんですね。业者看好今年过年庞大商机将回流，放眼四周人潮，日本正逐渐恢复疫情前的荣景，准备迎接2023年。环宇新闻16号日本东京采访报道。乌俄战争，俄罗斯是再度的狂轰乌克兰南部赫尔松州，州长就表示。
俄罗斯向欧洲出口的天然气在今年是一路的暴跌，跌到了苏联解体以来的新低数字。主要原因就是乌俄战争加速了欧盟摆脱对俄国的依赖，还有北溪天然气管线的爆炸漏气也促使俄方中断输送天然气。在黑暗中点燃蜡烛，一切光照就靠一点小小烛光。72岁的卡迪纳里选择过上没有电力瓦斯的生活，这让他在今年寒冬成为少数不用担心能源危机的欧洲人。数据揭露，俄罗斯的天然气国营公司今年输往前苏联国家以外的天然气出口量达到1009亿立方公尺，可是这个数字跟去年相比下跌超过45%，更是从苏联解体以来俄罗斯最低的供应量。Crisis is not over.And next year may well be, 2023, may well be much more difficult than this year. Next year, we may not have any Russian gas in our system. 欧盟多年来一直在讨论要减少俄罗斯能源依赖，如今乌俄战争急剧加速了这类讨论的进展，还有北溪天然气管线先前的爆炸意外也进一步促使俄方输气量大减，进而让液化天然气价格飙涨。过去欧洲的批发参考价格徘徊在每千瓦小时20欧元左右，今年却一度飙到300欧元。We can create a new complementary LNG benchmark and we can reinforce our energy solidarity. And the market correction mechanism will serve us well only together with these and other measures on gas savings and support to consumers.昂贵的能源价格已经让欧洲多家工厂停产，民众也大幅减少瓦斯天然气用量。对很多人而言，这个冬天恐怕会格外辛苦。欢迎新闻的新闻综合报道。以色列来看到新总理尼坦雅胡终于是敲定了联合政府协议，在29号率领新政府宣誓就职，这是尼坦雅胡第6个总理任期。他的新政府也是国家史上最靠拢极右派的政府之一，这更掀起了外界对于新政权在以巴冲突跟人权问题上的担忧。以色列迎来新政府，不过新总理已经是熟悉老面孔。尼坦雅胡会在29号率领联合政党宣誓就职。73岁的他这次回国，要展开破纪录的第6个总理任期。אבקש להודיעכם כי בהתאם להוראת סעיף 13 לחוק יסוד הממשלה, ראש הממשלה המיועד, חבר הכנסת בנימין נתניהו, הודיע לנשיא המדינה ולי כי עלה בידו להרכיב ממשלה.尼坦雅胡领导的政党集团在上个月大选彻底胜利，他所属的联合党现在敲定了最后2项协议，成功组建国家史上最向右靠拢的政府之一，这也掀起了国内外对于新政府在少数族群权力上的疑虑。Look, Netanyahu is a weak leader right now. If you're looking at the political situation in Israel, you know we're seeing that the extreme right are actually giving their tone, and this is our biggest fear. We're trying to see.新政府官员已经誓言会限制最高法院权力，还发表了反对同性恋的谈话，并且呼吁要允许商家行号能用宗教理由拒绝服务顾客。而且国会新通过的法案让尼坦雅胡的极右派盟友掌控国防部的高层职位，进而对约旦河西岸的犹太屯垦区握有庞大权力。而这个区域正是巴勒斯坦人争取建国的土地，这为以巴军事冲突的升级也在添担忧。环宇新闻刘清文综合报道。欧洲今年的夏天遭遇到热浪袭击，各国气温纷纷飙升到了摄氏40度以上，突破历史新高。英国气象局就表示，其实今年整年度的气温普遍都呈现在相对高温的状态。2021年将会是英国有记录以来最热的一年。炽热的艳阳曝晒，广大的草原被晒得一片干黄，这是英国今年夏天最常见的景象之一。随着年末即将到来，英国气象局表示。2022年将是有记录以来最热的一年。虽然大家印象最深刻的可能是夏季40度的热浪袭击，但其实英国整年度都呈现在一个相对高温的状态。This is as a result of the warmth throughout the year. So all 4 seasons, winter, spring, summer and autumn have all been in the top 10 warmest for the UK. 欧洲今年夏季遭遇热浪袭击，包括法国、西班牙等许多国家都出现破纪录的高温，甚至引发严重的森林大火。英国气象局表示，今年各地出现的最高年均温超越了2014年创下的纪录，除了12月以外，每个月的温度都高于平均。由于全球暖化的趋势，气象局警告，未来出现极端高温气候的几率将继续增加。When we see extreme heat like the 40 degrees Celsius that we saw in July,
That makes conditions very difficult for elderly and vulnerable people. And as our climate warms, we will expect more prolonged, more intense heat waves of that type. So, of course, that is of concern. 英国气象局表示，要减缓这样的情况发生，最终的关键还是在于控制温室气体的排放量。不过以目前的情况来看，无论采取哪一种方式，气温在未来几年应该都还是会显著的提升。华语新闻黄瑜君综合报道。美国政府今天公布对台出售陆上布雷系统，也是拜登政府任内第八次的对台军售。专家分析，这套俗称火山布雷系统的装备可以有效阻绝敌军的装甲车，将是国军的反登陆利器。但宣布的时机点呢，却是在台湾宣布要延长役期之后，就被联想美国是否在主导台湾的建军方向。政治学者认为，从美国的国防授权法就能看出，美方确实有介入国军的建军备战。重型运输车不断喷出地雷，四面八方犹如天女散花，这是美军的火山车载布雷系统，而这项装备未来也将到台湾服役。拜登政府呢，他已经通知美国国会，会对台湾出售陆上机动布雷系统 Volcano Anti-Tank Systems， 那总价值是$1.8亿。那外交部我们对此表达高度的欢迎。拜登任内第八度对台军售，总统府跟国防部都表达感谢。而火山布雷系统也是建构不对称战力的重要装备，能搭配 M87A1 战防雷，而且每辆运输车最多能搭载960枚地雷，并且能设定3段自毁的时间，若在滩岸部署，将可有效阻止敌军登陆。这个一些重型的装甲等等，这个可能对我们陆上活动这个威胁更大的这些这个重型装备，那就可以这个使用这种布雷系统呢，在它的是行进的区域呢，这个进行布雷。那这样子呢，对它的这种这个重型的这些车辆啊，这个装甲部队等等的，就会造成这个很大的威胁。另外，美国之前出售给台湾的海马斯多管火箭，美方也将向台湾提供最新的野战炮兵战术数据系统 IFA-TDS， 总计16套，搭配海马斯火箭，能顺利整合战场资讯，有效分配火力，精准打击目标。这套系统在俄乌战争中取得好评价，强化了不对称战力，对台湾来说更是如虎添翼。然而台湾才刚宣布延长役期后，美方先表达欢迎，接着又公布军售，就被联想美方在主导台湾的建军方向。其实美方最近通过的这个国防授权法也可以看得出来，美方希望通过用提供贷款的方式，甚至原本还说要通过这个无偿援助的方式来进一步影响到台湾的建军的方向。对于我国建军备战这方面的介入其实是非常的深的。即使蔡总统说建军没有美方的压力，外界人对这说法抱持高度怀疑。华语新闻宋俊义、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晶圆代工龙头台积电展现深耕台湾的决心，今天罕见在南科晶圆18厂举行3纳米量产暨扩厂典礼，由董事长刘德英亲自主持。面对外界供应链去台化的传闻，经济部长王美花笑回：“厂房都盖了，哪来的去台化？”刘德英也预告，不止3纳米如期，2纳米制程也将落脚新竹以及中科。鞭炮声中，白色梁柱缓缓上空，象征台积电3纳米制程正式量产。目前呢，也露出欣慰表情。台积电董事长刘德英时不时探头看看上梁仪式。这回护国神山罕见公开举办扩厂暨量产典礼，广邀媒体，更有200多位供应链伙伴以及贵宾站台，粉碎外界半导体去台化传闻。我们将深耕台湾。持续投资3纳米制程的需求，市场需求今天看到非常强劲。5年内释放全世界大约$1.5兆的终端产品价值。产官学共同见证台积电先进制程重要里程碑。位于南科的晶圆18厂总投资金额超过新台币1兆8600亿，预估3纳米量产第一年，不止良率不输人，营收贡献更超越5纳米。西西位跟大家讲，去台化门都没有。今天我们让大家来看，不是只有门，
是我们的厂房已经在盖了。两奈米晶圆厂会落脚在新竹与台中的科学园区。去台化门都没有，而且刘德英挂保证进度全部 OK， 打破过往低调作风，用行动证明台积电就是要深耕台湾。环宇新闻江博伟、陈品珍台南采访报道。台积电一改低调态度，带着媒体首度公开南科18厂总占地100公顷，除了有董事长刘德英口中的台积嘉明湖，还有生态公园。我们也拍摄到了5奈米、3奈米厂房的外观。而这回护国神山宣布量产3奈米，较对手三星慢了一步。不过呢，不少大客户像是苹果、联发科已经在排队了。究竟台积电有何魅力呢？带您一起来直击。今天也透过我们的镜头带您看到台积电位于南科的18厂，像是我四面八方这一些灰色外墙的厂房，分别代表 P1、P2、P3、P4，都是5奈米的生产基地。一窥护国神山，戒备森严，警卫站岗，城墙由日本雕塑师打造，每个厂房间都有200公尺的连接桥梁，月产10万片等级的 Giga Fab。而装潢简约的这栋办公室里头有近4000名工程师，一旁就是3奈米生产基地。下一站带您来看到，这边是台积电位于南科的再生水资源厂。我后方有非常多的沙绿槽，这边可是护国神山耗时8年的时间才完工的。台积南科的厂区十分优美，晶圆18厂大厅外的台积嘉明湖是我们萤火虫富裕基地的本营。揭秘南科18厂总占地达100公顷，处处可见绿建筑，有生态公园，还有雨水回收池。而未来3奈米制程规划用地35公顷，将应用在超级电脑、云端等领域。3奈米的技术将被大量应用在推动未来的顶尖科技产品之中，网际网络以及许许多多的行动装置。虽然比对手南韩三星晚了半年才宣布量产，但分析客户以及订单状况，台积电依旧保有优势。先跑的人不见得他在后续的市场上有领先的优势。韩国厂商目前他可以拿到的订单，大概都是属于比较试验性的一些订单。曾有消息指出，三星3奈米 GAA 晶片良率只有20%，尚未养成客户群。反观台积电，则有苹果、超微、联发科等大客户排队抢单，都让这场3奈米大战更添看头。环宇新闻江博伟、陈品珍台南采访报道。台积电去年宣布进驻高雄设厂，带动了当地房价、量价全面的上扬。没想到一年过后啊，因为台积电总裁魏哲嘉证实7奈米厂进度延后，也让北高雄、南子和桥头的房价开始松动，笼罩了泡沫化的疑虑。根据高雄市地震局统计，11月买卖移转栋数相较去年同期大幅衰退42.6%，买气是明显的降温。眼望去，一栋接着一栋都是崭新住宅大厦，还有预售屋正在新建。就是因为台积电落脚高雄，带动周边房价飙涨。南子这边房价变得有点高到吓人啊！以前我们这边，以前我小时候这边一个透天几百万而已，还没有人要买，现在一栋要3000万呢，超贵的。相对的，青年人要买房就很困难了，对啊，一下涨太多，房价高得吓人，当地居民抱怨连连。不过台积电总裁魏哲嘉先前证实7奈米厂进度延后，这也让高雄房市笼罩泡沫化的疑虑。根据地震局资料显示，高雄市今年11月买卖移转栋数总共2708栋，相比去年同期4715栋，大减了42.6%，是6都中衰退最多。其中桥头区和南子区年减幅更是分别高达了60%以及50%。现在北高雄的预售案成交价从先前的4字头降到3字头。高雄的房地产是前面的基期真的太低，那一下子涨幅太高，则会让购物者有却步。整体来说，在台积电暂缓7奈米厂规划之后，确实对于高雄房市产生一定程度的负面效应。可是多数还是集中在信心面上。以现阶段的市况来说的话，虽然就是看起来价格没有修正，但是成交量的部分确实明显萎缩相当多。闻台积而居，在潮水退去之后，投机客退场，降价让利传闻不断，逐渐回归基本面。华人新闻林维凯、吴明业、邱子玲高雄报道。
迎接跨年夜，有粉丝已经等不及了，像是台中的中央公园就出现了排队已阵，而台南呢也有粉丝是老早一个礼拜前就来卡位了，现场连帐篷都搭好了，还有人用野餐垫纸箱来卡位，上头写着站位勿动，这些人还轮班排队，就为了要一睹偶像的风采。草地上纸箱、野餐垫、厚纸板一样也不少，仔细瞧，上头用签字笔写下了大大的站位勿动四个字，甚至注明感动你明年会不好。另一头还有帐篷卡位，跨年晚会倒数，已经有粉丝不畏低温，就想近距离一睹偶像风采。我是艾薇的粉丝，秋风哲跟小赖。来看谁啊？就是韩国团，想要再近一点，我本来目标是那。台南跨年卡司超强，除了有艾怡良、孙盛熙、魏如萱等歌手之外，还有台南姐夫 Akila， 甚至更邀请到亚洲最佳新人男团 EPEX， 以及日本爆红女团 Fruit Zipper。担心当天人潮塞爆，警方不敢大意，早已提前做好准备。台南跨年晚会预估有150,000民众来参加，本分局也会结合警察局特勤中队警力担任制高检及防踩踏小组。转到台中中央公园舞台前，雨衣行李箱折叠椅排排站，这群人也好疯。看到有人拿，他就先放一件雨衣。对，然后我们今天早上还想说放一个野餐垫，这样比较坚固一点。原子少年的天王星。You know I'm a king boy。今年独家邀请当红原子少年天王星来献唱，还有情歌王子周兴哲、831告五人轮番上阵，高歌开唱，要在音乐声中迎接2023。环宇新闻陈妍蔚、张怀轩、高麟景台南报道。日本进入第八波疫情高峰，28日单日死亡数415人，29日又再创新高，420人死亡，这也引发忧虑了。因为台湾人是特别爱去日本玩，当地的疫情复燃，前台大感染科医师林世璧就提醒了，出国玩要先检视自己的疫苗施打状况，当然还要记得带上常备药品、快筛还有温度计同行。旅游达人则建议加码医疗险比较保险。大雪纷飞，白雪皑皑的梦幻景色就在日本山形，可是很多台湾人梦寐以求的旅日热点。那个很漂亮，古寺温泉街变成银白世界，银山温泉泡汤秘境，既能赏雪又能疗愈身心，但想冲日本可得先想想。这个日本疫情现在在第八波，为什么我们知道它是在第八波呢？因为它都有数字公布。那这个对于变异株，他们也有在做这个他们自己国内的这个分析。日本第八波疫情爆发 ，BA.5 病毒肆虐，28号新增21万例确诊病例，415人死亡。单日死亡数29号最新公布数字达到420人死亡，连两天创新高，让号称日本通的林世璧都忍不住在脸书 po 文示警。那第八波的前半，那还是主要以 BA.5 为主。那可是现在进入12月之后啊，哦，他的 BQ 家族开始增多了。根据观光局统计，10月份到日旅游的国人就高达36,880人。接下来跨年年假，还有史上最长的春节10天假期，想玩的安心得先带好保命法宝。在日本当地才能投保的医疗险，哈，也就是说，去到它像是 JR Pass 那样，只有去到日本本土啊，用日本的 IP 上网，哈，那在机场就有专人可以协助你在机场订这样子的日本的医疗险。我觉得你要带着快筛，怎么说呢？因为现在日本也在大流行，所以快筛不一定会容易取得，你要带一些常备药物一起去。因为你知道，大家有看到新闻，因为现在只要有中国人的地方，吼，药都被抢光，这个很缺的，吼。基本药物、体温计、快筛，林世璧建议的同行三宝有备无患，准没错。加码医疗险也能让旅行中多一份保障。欢迎收看蔡宇之送你台北抢不到。餐饮业四大年节商机出笼了，王品、瓦城、汉来美食等餐饮集团从跨年、尾牙、过年、春酒订单是一路爆满到第一季。看准国人爱过节，不少业者抢先布局，纷纷推出了展店计划。像是王品集团明年预计增加30到50间，瓦城也说将要再新增20个据点，甚至要挥军美国抢进海外市场。
这是我们独家特色的经典青红双锅，鸳鸯火锅端上桌，浓郁汤头伴随着特色花椒香气。王品集团旗下火锅店入冬过后，天天一味难求，业绩狂翻三倍。像是中餐品牌，或者是符合全家大小口味的套餐品牌，春节期间均会满订。火锅啊，跟烧烤几乎都订不到。比如说跨年之类的这种旺。比较大庆大的节日，那定位就会比较困难一点。年末餐饮商机大出笼，一路从跨年尾牙过年夯到春酒，明年第一季旺到不行。我们会继续的推出全新的品牌，我们也会在进军美国市场。挖角前时尚集团中国区总裁，瓦城集团新上任的总经理 Sophia 就是冲刺展店的大黑马。哦，我们的增才大概是每天都在持续中，觉得这大概已经是把我时尚媒体20年的经验跟人脉都用上了，再多我也没有了。看准台湾人爱过节，节庆商机对餐饮业影响很大。王品集团预计2023年将一口气拓展30到50间店，将以火锅、烧肉为主，布局各种价格带上下通吃。至于汉来美食，也将再开8家门店。瓦城也喊话再开20家。今年其实计划在台湾新开的店是18到20家左右，是我们在2023年底以前我们会进军美国。挥军美国喊话2023年全球展店数200家，疫情常态化让连锁餐饮集团先部署卡位，要用蚂蚁雄兵立下大功。环宇新闻郭顺、张雅竹台北采访报道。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每周一到周六晚间9点，带您走进全世界。